拎个懒的手比我懒太多了。弟弟是你们的好选择。今天真的是立哲在新闻界里面20年最辉煌的一天，一口气访问到2位亚洲甚至是全球演艺圈的殿堂级的人物。我等了20年，2位也等了20年才再度合作。其实你们第一次从《鹿鼎记》一路到《无间道》到这一次，你们认识了40年，在40年当中，每一次合作，你们看到彼此的感觉是什么？我觉得好像就是跟一个老朋友再见的那种感觉吧。就是好久没见，然后突然间又见面，有一种很特别的亲切感。这中间即使很久没有见，都是对啊，中间我们平常很少会有机会见面，都各有各忙。就颁奖典礼可能会碰到哦，对，碰到但是不见得。真的哦。所以一路走来看到彼此的成长，你们有觉得每一次跟对方的合作有不一样的心情吗？每一次，我觉得都会觉得很不一样啊，都看到对方的越来越成熟啊，无论在人生阅历、表演的技巧上，都会有改变。就其实感觉都差不多，因为我是除了老朋友，我还有一种家人的感觉。对啊，有点家人的感觉。就有时候可能我跟我弟弟也很少见面，但是每一次见到的时候，都会不知道为什么有种莫名的关系，或者是那种好感这样。那在表演上面，在一直下来会都看到我在最不同的领域、不同类型的，就他常常说我打得厉害，我看到他打也很厉害。在表演上面，就是每一个戏，它都会有一个新的、不同的表演方法，或者是一个另外的层次，但是也不会丢掉它本来的那种里面的那种灵魂，所以一直都看到他在成长，越来越好。那相隔20年，你觉得看到伟仔最大的成长是什么？觉得他越来越会懂得享受自己的时间跟空间，他应该努力的时候，比我还努力。他应该懒的时候，比我懒太多了。所以他很懂，这个是我要学习的。这句话你赞同吗？我懒的时候，我的确是很懒。例如有多懒？非常懒。我距离上一部电影，我已经2年没有工作。哈？对。可是我们怎么这么常看到你的电影？但是我上一部电影已经是2年前，我休息了2年，中间就突然间不想工作。所以这等于是2年之后再度为了金手指回来工作岗位。对。怪不得今天就是觉得还想要继续放假。对。那你看到那个华仔的成长呢？尤其刚刚你有提到最会打，其实现在打你也很会打，但是你的打都是一些特效 CGI 多，对吧？在好莱坞的这些效果，我们都看到上戏大师。那你的打其实是因为港片唯一最大的，我的都是假的。真的吗？对，都是 CG。你的也是，我不相信。华仔真的是真枪实弹。没有。他身手真的非常好，然后就是又很有目标，然后又很努力，然后不但是在演员方面有很好的发展，然后又唱歌又监制电影，所以我觉得他对我来说是不可思议的。你怎么可能全方位？对，全方位做那么多方面都那么成功。真的，
这个这句话你就很赞同了，对不对？没有，这个真的是好朋友才会这样夸。那你看，你们都已经彼此这么熟了，尤其刚刚 Andy 都觉得就是把 Tony 当自己的弟弟了，会不会在拍戏的时候太有默契，以至于就有个眼神你就知道对方要说什么，或是对方要做什么，然后你们可以 improvise 一些东西这样？这个倒没有特别感觉到，但是可能是对大家的节奏都很熟悉吧。然后所以为什么那么合拍？但是不是从一个眼神，反正是整个演戏的节奏，那好像两个很切合的，就好像两段音乐你可以放进来，不会觉得不合了。那哪一段音乐跟你会不合？哦，没有，我意思是用音乐。坏人，坏人，对，我要被警察抓走了，对。跟我讲话礼貌点。因为我跟跷跷板差不多嘛，因为好像两个人在对立，但是如果两个人没有节奏，或者是他的那个重心在摇摆的话，你在这边没有兼顾好的话，可能大家都会丢掉，或者是受伤，失去平衡，或者有意外啊这样。我觉得需要一个两个和谐的一种表演方法，然后可能中间我也会忽然间变了，变了节奏之后，你会发现。你在演的过程你不会发现，你再回来再真的是完成了之后，我觉得刚才我有点失误，他把我那个失误完全帮我弥补了，这样。所以你们两个有默契到，其实会去 cover 彼此，就是当下的闪神之类的。他 cover 我比较多。没有啦，但是我觉得大家一起合作应该是互相互补的嘛。有没有哪一场戏为例呢？因为其实像过去《无间道》为什么称为经典哦？有那个天台对峙戏啊，就大家觉得这个是影史上经典的一幕。但我觉得这一次在《金手指》里面，好多这种两个人气氛紧张、那种tension高涨的这种情节，在《金手指》里面真的是放满放好。更胜以前的《无间道》，所以会不会有很多像这种时刻？是你们其实自己彼此之间是靠着跟对方的默契去呈现的。我觉得很多场戏，特别是医院啊，特别是我还记得有一个在 office 你要走，然后你这个真的到最后他叫我们，你刚才撞的好好看，还记得撞到我那个，我们撞完之后就 OK 了，导演也觉得很好，但是我们再拍再撞不了了。就是那个撞没有了，就是刚才的那个，就是只有一个，是感觉最对的。对啊，这样就是也不是特别要前面安排，所以这就是算是即兴了。对，而且你们有很多种靠得非常非常近的，靠得很近的时候，会不会有一种就是又想把对方抱下去，甚至就得亲一下的感觉？不会吧？当时大家都在一个角色的所以其实心情里面嘛，紧张的情绪。对，那你们因为其实两位都在这个各个国际影坛上面也得过很多奖，在跟彼此合作，我们刚刚讲的是有默契的部分，但会不会有压力的部分？会不会有压力的时刻？完全没有压力，完全没有，完全觉得很放心。然后可能是大家有一个信任吧。然后其实还有就是大家的目标也是很希望怎么配合去把整场戏做好，所以大家的目标都很清楚，就没有什么特别压力，反而是看怎么能够互相帮助，然后让那场戏能呈现到导演需求的效果。尤其这部电影的背景是在80年代，那其实是你们几乎在演艺圈里面最活跃的年代。那时候你们的产量可能一年有可能没有50部，也有30部、40部之类的。我不知道，就是可能大家看到我们在那段时间，我不知道伟仔会怎么想，或者是他的过程是怎样。我是对80年、90年
的社会是完全没有感觉的，我都在忙。所以这一次拍的时候反而是在看到，哎，原来是有件这样的事儿。所以那时候都没听说过。对，是，所以我们那个时候，我80、90年真的忙到，基本上连我家里发生什么事我都不知道。代表你没有买股票。没有。买呀！所以现在反而有机会回头看你年轻时候那段历史，对，好像弥补了一些就怕手。哎，这个还不错哎，这等于是拍电影体验过去的，回头看人生。那伟仔有什么收获吗？我觉得80年代不就是在训练班啊，然后我发觉那个时候，你那时候应该海量拍片吧？对啊，也是拍跟华仔一样，就是拍片啊，然后觉得那一段时间也是很多姿多彩的年代。所以那时候是辛苦的吗？还是其实你是很享受你身边的工作？也算是很辛苦，因为也算是我们做演员刚起步嘛。那个时候也是一部接一部的拍，然后几乎都感觉很辛苦，但是那个年代也是挺好玩的。那有没有什么事情是让两位像在这个电影里面的刘 Sir 一样追了这么多年的事情？演员啊，就是对啊，对演戏这份工作的热爱，对啊，还可以追很多年哦。对啊，我希望吧，不会再让粉丝再等一个20年吧？我跟他合作。对啊，应该不会，我们不要再让我等20年。我希望我明年还可以再保到2位。我也希望，我们也希望，如果找到好的题材的话，我们肯定会想很快再合作。对啊，要记得到时候再邀请我们电影好选择立哲 Lisa 来访问你们。最后可不可以请2位跟好选择的观众朋友打个招呼，然后推荐大家来看《金手指》？你来。各位好选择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我觉得这一次这部《金手指》是跟我以往的表现很不一样，反差很大的一个角色。然后希望大家会喜欢，也希望给到大家新鲜感。好，《金手指》这部戏，请大家到戏院看，一定是你们的好选择。太棒了，谢谢。12亿，还要28亿，45亿。Would Mr. Chun mind picking a luckier number? 168了。 All right, Yi Lu Fa. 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就不会错过任何精彩内容，随时上架。我们下回再见。